都知道本田和别克同为一线合资品牌，为什么本田的车门锁这里有减震垫，而别克的这里却没有？打开车门会发现4个车门都是裸露的原生钢，每次家人朋友上下车时关门的声音非常大，很容易使车窗出现震动，造成车门零部件松动，门锁损坏，维修起来非常昂贵。建议大家装上这款门锁减震垫，它是软硅胶材质的，无论怎么扭曲都不会变形，撕开背胶直接粘贴在门锁上即可。安装后跟锁扣非常贴合，严丝合缝，不仅能够减轻大力关门时的震动，还能防尘防锈，外观也非常时尚。本来就是原车该有的，却被减配掉了，所以强烈建议别克车主都安排一套，以免带来不必要的麻烦。